花莲枫冰箱景点青不知子古道，在上午的时候发生了火烧山意外，原因是有乡公所的人员通报消防局摘除虎头蜂窝的时候用火不慎，现场是紧急的疏散游客，消防局也道歉，并强调在九月之后会让捕蜂捉蛇业务回归到专业。乡公所也决定要暂时的闭园三天，来检视山坡安全。远处山壁窜出火舌，冒出阵阵浓烟，直升机上空盘旋，洒水灌救。花莲知名景点青不知子古道北端24号上午发生火烧山，由于受限地形，消防局也赶紧申请空难总队直升机协助灌救。一个小时前，是我经过的时候，我就看到很多烟，然后去封冰回来，哎，很严重了。那个直升机已经来回好几趟。原来是乡公所工作人员通报消防局摘除虎头蜂窝，结果消防队员用火攻不慎引发大火，乡长到场紧急疏散超过20名游客，火势控制后出谷燃烧面积约3公顷，不过山壁许多珍稀植物台湾沙螺却被烧毁，而乡公所担心被火烧过的山区会有危险，决定暂时封园三天。消防分队进来之后，我们就是因为工作的关系用火攻，是，那就疑似就是整个火烧山，因为现在也刚好正是最干热的时候。捕蜂抓蛇它算农业处的业务，因为在本局消防单位来讲是列为为民服务的项目，我们预计在9月1号开始会为全部移交由专业单位来负责这个项捕蜂抓蛇的业务。一时疏失酿祸，花莲县消防局致歉，并强调捕蜂捉蛇业务将回归专业。而有捕蜂专家则表示，捕蜂不一定要用火烧或是烟熏，怎么样的方式去处理这个蜂巢呢？也会因为虎头蜂的种类也会有差异。像比如说黄腰虎头蜂，它们的蜂巢大部分呢都只会有一个开口，可以用一些比如说酒精啊，或者是乙醚去对蜂群进行迷昏的方式。捕蜂专家指出，每一种虎头蜂都有不同的处理方式，移除蜂窝前需经专业评估。另外，虽然虎头蜂要到入秋才最活跃、最具攻击性，但民众外出遇到还是要远离蜂窝，36计走为上策。记者温家凯、谢启文、陈冠勋，花莲台北报道。